黄金眼镜蛇雷龙，我和他的缘分只有三天。第一天，龙哥送我的鱼到了，这是我第三条眼镜蛇雷龙，特意给他准备了1.2米底绿豪宅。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这个尺寸可以说是一步到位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不出意外就代表肯定有意外。一大早我就看到一条黑黢黢的东西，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肯定是鱼缸顶部有缝隙。果然和我的研究如出一辙，这么大个空隙，要是不跳缸都对不起雷龙这两个字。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这种鱼非常皮实，它现在身体还没有僵硬，如果潜水饲养应该还有抢救的机会。仔细看，它的嘴巴开始慢慢张合，甚至还可以游动自如，但是眼睛仍然一片白浊，此时需要再帮它一把，放点黄粉并且继续打氧。仔细看，现在的状态好像已经恢复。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不出意外的话，静养两天就可以放回大缸。第三天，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根据我对雷龙的常年研究，你不要再研究了。